姐妹们，上街了啊！是婶婶呢要回来了，然后蛇姐呢一直是在婶婶家住的，想给婶婶一个惊喜。现在上街去买个空调，因为婶婶她住2楼是比较热的，想买个空调装在她房间里面，这样子的话，她带着小孩子去的话，就晚上睡觉会比较舒服。现在去上街了。这里就是婶婶家了，就是我平常时住这里。婶婶回来的话住2楼，这边的话就是我娘家。哇塞，你们全部都上车去上街啊？哥嘞？啊？哥哥去玩了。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。要不要听一下是什么吗？还是冰淇淋啊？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越害怕得到，每一次哭又笑着奔跑，一边是一边在寻找明天你好，声音多渺小，却提醒我勇敢是什么。有不好意思，姐姐，妹妹，还有那个弟弟，我先。朝着反方向走去，在楼梯的角落找勇气，抖着肩膀哭泣，问自己在哪里。你想坐奔驰，我哪里有奔驰给你坐？别想浪费我了，来不到了。我从不曾失去那些肩膀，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。亮啊，阿妈，这个包包亮哦，这个可以背很多年级哦。哇塞，今天你是哇，你是蛋蛋剪公主啊？啊？还要不要编辫子？还要吗？还要，大姨帮你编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帮你编辫子啊。你别动，你别动。寻找明天你好，生命多渺小，好啊，漂亮啊！提醒我啊，漂亮啊，可以了。勇敢是什么？